现在是20234月26号，早上5点，我被江苏省邳州市贪官李全普团伙公开残害已有6年，残害从未停止，仍在继续。4月6号，我被残害摔伤右胯部，至今我的亲人始终被江苏省邳州市贪官李全普团伙操控着。不送我去医院治疗，同时他们每天排放大量强烈腐蚀性的酸性气体，尤其我睡觉时被强烈的腐蚀性酸性气体呛醒无数次，每天被呛醒无数次。我的手机信号始终被屏蔽。18118556355，微信同号，求求你救救我，求求你救救我，求求你救救我。